Hello，大家好，我是小亨雷同亨。好久不录视频了，好久不录视频了之后，突然录视频的感觉很奇怪。然后小亨的频道大概能有大半年都没有更新了。我好多好多的朋友，还有就是我的一些观众给我留言催我更新。这朋友也非常好奇小亨目前的一个状况如何。这一期呢，就想和大家聊一聊天，我2022年以来的一个整体状况，还有我2023年的一个未来的一个规划。总体上来说呢，2022年其实我做了很多很多事，我也完成了我职业生涯中的一个小目标，就是从我之前的那个 forecast planner， 中文叫做什么，类似于 demand planner， 我把中文打在下面，我查一查，类似从之前的一个岗位跳到了 portfolio manager， global portfolio manager， 一个产品经理，但是是管理 portfolio， 是管理我们公司整个黄过的一个产品经理。其实这个职位，如果大家能记得我之前的一期视频，我和大家聊过，我当时就特别想做这样一个 portfolio manager 的一个职位，因为这个职位类似于一个 global product manager， 然后它会相当于是一个中间的桥梁，把研发部门、生产部门和销售部门这三个部门都连接起来的一个纽带作用。实习之后我就开始投递了这个简历，但是由于当时的经验不是那么的充足，所以 Global Portfolio Manager 大老板就没有要我，但是由于我表现优异嘛，你们也记得，他们就 offer 了我一个另外的职位，就是 Forecast Planner， 是管整个 Fruity Crops 的一个 Forecast Planner。 在2022年正好有一个机会，我和我老板递交了申请，就说我现在在之前的岗位已经干了三年，我希望回到 portfolio management 这个岗位，因为毕竟我还有植物学专业的一个背景，然后我之前是在类似于供应链部门干了几年之后呢，我相信我这方面市场方面的一些经验也有了，所以我做好了做去 portfolio management 这个部门的打算。我的老板当时也和 HR 和我们公司的大老板和就是那个 portfolio manager 的大老板聊了聊，聊完之后我有了两轮面试，面试之后我就转到那个部门当了 portfolio manager， 是负责黄瓜。其实刚开始得到这个职位的时候我也没有那么激动，因为其实好像是已经有了一种预感，就是我一定会走到那个职位。然后七月份的时候呢，就去西班牙出差，去和 melon and watermelon portfolio manager 和瓜类和西瓜的那个产品经理一起去西班牙的一个展会，然后去地里看各种的一个甜瓜，然后吃甜瓜去品尝。这个是我七月份的时候，然后七月、八月、九月，八月、九月过得还比较平常。十月份的时候也算是完成了我人生的一个计划，就是我一直有想去拉丁美洲的一个计划，然后我就去，我和一个厄瓜多尔的一个朋友一起去了拉美，去了厄瓜多尔。大家如果记得我之前的那期视频，我也分享过如何做厄瓜多尔的那个 Cycle de Pollo， 我和厄瓜多尔的 Sylvia 还有她的男朋友还有另外一个德国女孩，我们四个人一起去了厄瓜多尔，然后体验了亚马逊热带雨林。其实当时我也本打算去录一个 vlog， 为大家带来原始热带雨林的一种体验，因为我们当时报的团是属于那种完全的探险性质的团，就直接去到亚马逊热带雨林的深处了。大家看这个图片，这个图片，这个图片，然后即使是洗衣服呢，我们也在河里洗，然后就直接晾晒在外面了。等一天探险从外面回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衣服上已经落满了苍蝇粑粑。然后大半夜也是没有电没有网，要上厕所就得用手机摸个黑，然后就去尿一尿，你又不敢把手机的那个灯光开得太亮，因为它又会吸引一些飞虫啊虫子过来，然后不注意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有一只大蜘蛛就是在你旁边。但那段经验也很特别，我在厄瓜多尔大概待了能有三周左右的时间，然后这个是十月，
11月份的时候我去了墨西哥出差，作为我 portfolio manager， 因为墨西哥是我所管理黄瓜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市场，当时也是特别的兴奋。我记得我是周五从库里亚坎，是墨西哥辛纳洛瓦的一个城市，飞到了墨西哥城，到达墨西哥城大概都已经是晚上八九点钟，我吃完晚饭立刻就找了一个 party， 开 party 开到了下午四点、开 party 开到了早上第二天上午四点，然后回到酒店睡了两三个小时，七点左右我就立刻去墨西哥城的一个大巴站去赶那个大巴去向 Pyramidas de Sol， 就是太阳金字塔。这也算是2022年比较闪光点的一些片段吧，但是对于2022年我自己本身，我认为我在工作过程中也是没有特别好的一个提升，就是感觉突然间好像这个工作岗位做了这么长时间，然后一下子即使转到了一个新的工作岗位，但它并不真正是我想要的。然后在年底的时候我也一直在质疑自己是否我自己真的非常适合农业这个领域，因为当时我还记得小时候我报考农业领域的时候，我家所有亲戚朋友都会问我说你是否真的喜欢农业这个领域，但是我小时候确实特别爱看中央七频道的那个致富经，就爱看他们养鸡养狗养牛，我当时确实以为自己会特别特别喜欢农业，于是就是报考了与农业相关的本科院校，然后来到荷兰也一如既往的学习农业。但是我不知道我真实的想法是否因为我觉得农业很独特，然后也会让我觉得更加 special 去学习农业，然后就感觉我和那些学习金融啊学习市场方面的学习金融学习商科的人不一样，就自己比较 special 然后学了这个农业。但是到现在我发现我的性格确实和农业整体的一个大环境不是特别的相符，因为农业领域是一个比较慢的领域，一般育种它大概都会有3到5年的时间，比如说黄瓜呀西红柿，但对于洋葱来说一般一个 product life cycle 它将会是10年，所以呢2023年也是对于我来说具有挑战的一年，因为今年我可能就会从农业领域转到其他另外一个领域了，在这个过程中我也会有很多很多的困扰，然后我今年也想记录一下我从一个领域转到另外一个领域的一些历程，或者会和大家分享一下我 换行业的一些经验。然后另外一件事呢，就是我2023年的一个频道的主题，我更想注重于个人的一个成长，个人的发展，因为我与好多朋友也聊过，可能就是因为我是24岁从研究生毕的业，然后毕业的前几年真的是无忧无虑，特别的开心，也每天也不想着挣钱呢，不想着自己到底是否喜欢，因为我当时也比较幸运，研究生毕业之后就直接找到了一份工作，反而现在快接近30岁了呀，我下个月就要到29岁的生日了，反而现在快接近了三十岁的时候呢，就开始思考到我的人生到底需要什么，我到底喜欢什么，我到底擅长什么，就是做什么样的一份工作才能是把我的擅长的东西和我喜欢的东西相结合，然后我会创造出更多的一个价值，就在思考我未来5年，如果我想我未来5年我会是在哪里，我是否会像现在一样在荷兰的一个小村子里一个小县城里，然后每天就是骑着脚踏车去上班，然后薪资就是荷兰普通的一个工资水平，就是和同事一样每天就这样慢慢的过了，还是我想要另外一种不同的人生，我现在也在慢慢思索这种问题，但是还没有找到答案。我上次与荷兰的另外一个博主阿乐聊了一期阿乐的小人物播客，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听一下我那一期阿乐聊的关于探索人生啊，关于因为我已经拿到了荷兰的绿卡，拿完荷兰绿卡之后我的下一步打算是什么，一种人生分享，所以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听一下这个小人物博客的链接。还有一件对于我目前打击挺大的事，就是我在2023年1月2号分手了，
我的感情大概有5年的时间，就今年的3月份就和我前任已经有5年的时间了。哎呀，这段经历确实再加上我目前要换工作，然后目前因为我和我前任当时都已经打算搬到荷兰的另外一个城市了，我们都打算签合同了，就是在签合同之前他提的分手。这几件事对于我来说，目前我的状态呢也是飘忽不定，大喜大悲。回归正传，2023年呢，小亨的频道呢会继续分享有关于植物相关的一些话题，然后也会分享有关于个人成长类，然后我也会邀请不同领域，然后我们年纪相仿的人，有在 IT 领域啊，有在各个领域行业的人吧，他们对于自己人生的一些看法。然后小亨呢也会在2023年坚持把这个频道做下去，因为确实我之前已经做了1年，我受到很多很多大家的鼓励，我也通过 YouTube 认识了好多好多的朋友，我也特别感谢 YouTube 这个频道，然后谢谢大家的支持。然后大家有任何问题呢都可以在下方留言，也与小亨讨论。那么下期再见，拜拜。